三中路，诸位法师，诸位在家菩萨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好。今仔日讲这个维摩诘经啊，已经进入了第25天咯。那么在这段时间来，大家非常勇猛精进啊，来这听讲维摩诘经。我相信在座1300几个菩萨，咱啊愈用功愈精进啊，愈勇猛呢。向佛道啊，那讲福不同观呐、啊，也就是讲，咱所听经闻法的功德，会种在咱的八识田中，以后透过呢时间、空间，在个演变的过程当中，你努力用功修道，以后必然会开花结果时阵。所以呢，咱所付出的有记得，种什么因，总是得什么果啦。所以恭喜诸位呢，这20几天以来绵延不间断呢，来这听闻维摩诘经。好，诸位菩萨听好，咱昨有讲了啊，讲到这个菩萨呢，在修道过程当中，六道波罗蜜未当无修。那么啊，这个维摩诘基数呢，本身行持六道波罗蜜，以身作则。然后再个教导一切众生啊，啊来行持六道波罗蜜果。咱昨讲了音乐的部分，时间无拄好啊，因此呢，音乐的部分并无讲完呐、啊。那么在《维摩诘经》内底伊安尼讲，音乐是菩萨正道，菩萨成佛时，32相庄严众生。来生极国，那么这段就是讲，讲了这忍辱啊，就是菩萨的净土。因为你也成就了这个庄严的净土了后，当然咯、哦，你若成佛了后，所有忍辱的众生呢，修之间呢，相互光明。那么，伊堪你结过缘，你堪你结过缘，当然伊就了。意向有这个愿力呢，来投生你的净土去啊！叫做32相庄严的众生呢，来生极国。所以呢，比如讲，咱我这讲经说法，在这三宝世间弘法利生啊，无尽呢行持六道波罗蜜啊，教导一切人呢来行持六道波罗蜜。那么注意呢，你我之间拢彼此结这个缘。如果有个因缘以后啊，我成佛了，咱诸位在座啊，拢总的自然都迄个意向加迄个愿力，会来我的这个清净国土所在。这意思就是安尼讲啊，安尼注意清楚吼、哦。好，下面呢，咱来讲这个以大精进，立诸海大呢，这是讲了精进波罗蜜，精进。精者不杂，进者不退。安尼修行该专精，那么未退转呢？安尼就是精进呐、啊。那么咱凡夫众生啊，往往呢，在修行过程当中啊，懈怠心较有，小可一个顺境或者是逆境呢，考验你家己呢，哇，互境界转甲，等团团转去。所以呢，无就大家呢，勇猛精进，不退转呢。所以佛陀讲这个精进，就是要度众生以这个懈怠之心呢、啊。
因为呢，这个精进和下一代啊，是强烈的对比。那么精进呢，当然伊要幸福就较紧啦。下一代啊，就渐渐远离这如来的正道，要幸福就较慢。你看有的真济，那释迦牟尼佛和这个阿育陀菩萨，也就是弥勒菩萨啊，因两个阶段。在法华经有讲啊，做过师兄弟，在佛祖头前发过清净愿，拢要成佛度众生。因两个呢，释迦牟尼佛精进用功，弥勒菩萨呢，伊比较呢，伫一开攀岩这個白衣啦，佛经讲叫做攀岩白衣，白衣就在家居士啊，伊起也是度众生着，但是呢，害的心较大较济啊，所以万释迦牟尼佛呢。哦，56亿7000万年才成佛。那你讲起来呢，释迦牟尼佛较精进，那么弥勒菩萨较懈怠啊。因此懈怠跟精进呢，都天甲地差别，你看卖咧。一个较早成佛，一个较慢成佛啦。因此，咱的意思就是讲，这段就是讲，咱的修行要用精进呢来度这个懈怠心啦。那么有一次啊，有人问我一个问题啦，讲为安怎？为安怎呢？有一个人伊学佛10多年哦，临命终的时呢，牛声马嚎呢，结果往生净土无成啊。那么一个学佛也只不过是半年而已啊，学佛半年伊有都往生，安尼是毋是讲学愈侪年愈久的人诶？无占着便宜呢？我就甲讲，即有种种的因素，包含着即宿舍业种的家庭以外，佮家庭惯俗，伫旁边呢，互伊去懊恼啦，完成这拄就卡过吼，往生就散乱伊心意啊。即是一个款的讲法，佮第二款的讲法。那么虽然下苦10多冬啊，可是伊无精进用功，休一工休困5工。进一步退5步啊！在这个经营之下，修行未积极、未精进、未勇猛向前冲呢？虽然下个10多冬是挂一个名尔，就是讲走医生馆呢，挂一个挂号哩。哎，然后呢，也无要给医生看，也无要食药啊。意思同款啊，咱下苦呢学10多年，可是无用勇猛精进来去修道啊。懈怠之心呢，莫讲是10年啦，20年、30年呢，都咧浪流连、浪流连呢，迄落过、缩过就丢啦。那么因为伊下苦啦，半年而已，伊精进用功啊，你看袂到的啊。在用命精进用功的当中，当然伊业种净化，哎，不要紧，伊的道心的意志力呢，非常的坚定。也因为呢，伊精进呢，意志力。坚强呢，因此来往生西方净土啊！可见呢，这个懈怠跟精进是差太大太大了。所以学佛唔想学久就赢，是因为呢，会赢未赢，爱问伊到底是不是有精进用功无？那无有只呢？你休一工，休困4、5工呢？呢，要当时我都念佛念到一心不乱啦。我就批论做一个例来讲啦，你去行烧水啦，这个烧水甲行50度、60度、90度，甚至将近要100度啊，99度啊，得要滚啊水。但是呢，这茶你无继续甲弄落，即摆就无去行茶啦。牙刷你无弄落，牙刷呢你无转落行，佮转落倒提呢。这水本来99度得要滚啊。你假使无继续搁吹落去呢，你也降温落来呢，哇，系啦，99度呢，准直线下降呢，剩80度、70度，烧一个停一个，烧一个停一个，一世地人，这水呢，要叫伊如何来滚呢？是不是啊？就如同你念阿弥陀佛念到呢，心都接近到一心不乱的边缘啊，你唔要继续搁吹落去。佮突破呢，因此半中途佮停起来，如是
这番的反复啊，对不？一心不乱就停起来，一心不乱对不？搞啊，就停起来。安尼师长无多啊，净化业障，一心不乱，师长无多现前呐、啊。就如同呢，这水九十九度，这个滚啊，你茶壶搁抽起来，哇，茶壶就抽起来，伊这造缘就无去啊，伊正常缘就无去啊。你无继续搁个茶头个加落去呢，这水会因为九十九度呢，温度搁降低，恢复六十度、五十度都等下，修道也是同款，永命精进就是这道理。这种修行要有冲天之志啊！准备冲击大气层的呢？那么冲击呢三界天挖出去，你无付出相当的代价呢，因能突破呢，你生死亡啊！所以难怪呢，你永远都在第六道中三界内呢，受生死轮回永无止息啊！这凡夫众生，诶，这个悲哀就丢了。所以修道。你用这烧滚水来批论，你就听得较有啊。愈勇猛、愈精进人，当然伊要接近佛道，伊边缘就愈紧啊。你那海带呢？海带当然啦、啊，你始终伫遐镇定体地啊，这如何呢？大家一心不乱呢？无唔对啦。好，注意去听好。那要幸福，要幸福的当中。你的福甲慧爱圆满呐，你的福慧哪要圆满呢？你就爱精进用功啊，多修福，多修慧啊。修讲呢，有一讲福圆满，慧也圆满。这仰赖三昧来推动呢，精进心，就是咱经文所讲的，以大精进，立住海大啊。精进就要度咱海大心啊。啊，如果讲，你海带，咱是分段，分段来修复，啊，分段听经闻法来参禅五道。当然，你海带呢，会甲你这佛教慧呢，因此呢，扭开了这距离。要升至佛道呢，这是遥遥无期啊。所以呢，菩萨所以菩萨，伊就修这个福慧啊，因此圆满。来成就道的，要构成伊福慧圆满的条件，就是伊精进用功，这款原动力呢，来推动菩萨心呢，行菩萨道，最后福慧圆满呢，这段就是讲爱精进的意思。那么修福慧是如此啊，啊，伊禅宗的人去参禅，要明心见性，同款有爱有精进心。无你今日坐禅坐一工，休困四五工，佮坐一工休困六七工，即款的心情、即款的动机、即款的作为呢，要如何来明心见性？那么已经修干呢，十缘梦想已经特别净化，向向呢，哇系啦，明仔载要做甚物代志？要做甚物代志？因此呢，十四梦想纷飞佮升起来，心够意嘛？安尼呢，互你这个世俗的代志呢，给拖落去啊！因此，对着这海代志心里，要如何来参禅悟道啊？无法度。啊，如同你念大悲咒啦，这大悲咒咱大家都知影，有八十三句。那么照讲呢，并无介长啦。啊，可是呢，我有听真侪在家的居士安尼讲，师父啊。大悲咒背到这来已经将近五年了，还背不起来。哦，是怎么背不起来？因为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头路太过，做了太多了，事业无用的呢。家庭哦，还吃大小顿，还没煮好哦。吼，心情恶杂，心情就郁闷了。因此念这大悲咒呢，有念哪无念的，我家己也清楚三分了。啊，要如何来让我大悲咒会当如我所愿呢？甲背起来呢？讲这无什么秘诀，爱勤呐，佛经讲叫爱精进呐。你若讲我今日背三段，那背无起来，永远无爱困。你较认真诶，较努力诶，这前后算算诶，无甲三十段，
你好啊，用功精进呢，我相信大悲咒一定给你背起来。哦，你只要用功哦，慢咧背一天歇困四五天，哎，无才前两天所背呢，哎，无背，人讲三天那无留啊，就变成树啊。因此呢，你定个分心，定个分心呢，无形中你八识当中有这个大悲咒的咒语伫来伫心内，安尼呢，你分心。继续精进呢，无迄条背袂起来。然后一听完了啊，伊等了就认真去背大悲咒。哎，上届呢无两礼拜啊，伊来找我真欢喜，讲哦，陈居士你最近满面春风哦，又唔是大悲咒背起来呢？哦，哎，恭喜你小，好、哦、注意啊！所以大悲咒要背下，有的人背五档背袂起来呢。啊，唔是讲伊背袂起来，我相信社会上的事业、伊家庭种种无用呢，这是一款障碍以外，佮加添伊都无精进啊。伊家己讲呢，心情压杂都无爱背啊，啊连无三句呢，就佮停起来。讲只要你照我方法来做，你莫背济嘛，莫八十三句做一遍那种背，咱人都唔是佛菩萨故。凡夫众生记忆有限啊，心若愈散乱呢，咱记性就愈减低啊。尤其你年纪已经四十通岁啊，愈进入中年人以后哦，伊的推力足强的，但是伊记性会减退啊，会减退啊。你再用精进用功呢，来弥补着你的记忆力啊。因此讲，你一天背三抓就好，安都无甲两礼拜就甲款起来啊，是毋是啊？所以讲，咱来精进用功，你有耐性，定分析，定分析呢。安尼精进心呢，会突破掉你足济足济缺陷，因此甲弥补，因此大悲咒伊就成就起来。注意个听好，世间上，你会看，以咱台湾报道就好啦。有真济真济大企业家，我相信，这大企业家伊毋知付出偌济精英呢。以前我都得到这足大的成果啊，无因就是无果啊。当初伊个做企业的时，迄是偌辛苦呢？我精心的哦，精心制作，要如何计划推动伊产品，如何产品的这個品质呢？会当呢非常优良，受大众的肯定甲赞叹啊。伊在设计底下发明啊，因此所付出的。吃过真济甜咸酸涩苦，又搁几人知影呢？你今日看伊大企业家遐尼辉煌，会当扬名天下，你何曾知影伊当初呢？伊少年，伊过去计努力的时阵，迄款的历尽沧桑的痛苦呢？几人知影？那伊今日呢会成就，会当名声呢震动全国的报道南北二路，这为精英有故的。所以呢，伊今仔日我就得到遮尼大的成果，遐尼辉煌呢。咱相信一句话尔，伊该精进，该努力。若要勇猛精进的心，鼓舞着伊这粒企业之心呢，因我相信今仔伊企业袂做个遐大。所以呢，一人放线先，线先海带之心嘛、啊，安尼如何呢？有法度该企业推动遐尼辉煌，遐尼光宽呢？这爱有精进之心，所以呢，咱为无结经就敢教，讲菩萨修道要成佛啊，你爱福慧圆满，要福慧圆满，爱用这精进之心呢来度咱懈怠之心。咱个修道是如此啊，出世间法是如此啊，那么世间法也是同款啊。你看一人真懒些，做笨蛋。这款人讲的成就大企业，成就哦大头家、大董事长呢、总经理呢，这是困难，是困难呐、啊。所以呢，你啊遐难死啊，分段呢，无两三工就连你连累啊，就惊到客啊，惊到波啊。原因是啥？你懈怠啊。所以不论是世间法也好，出世间法也好，精进兼懈怠啊。是强烈的对比，这点做佛的弟子爱了解的所在。好，最后听好。
咱为毛结经头前呢，有讲到这个精进的问题啦？因讲啊，精进是菩萨正道，菩萨成佛时，勤修一切功德众生，来生极乐。这意思就是讲，菩萨伊在过去呢，啊，去修行当中拢一直呢精进用功，一心作职。不但伊精进用功修福慧啊，伊也教导众生爱精进用功，好好啊修行、修福、修慧啊，修一切功德啊。那么在管自度度人、自利利他的过程当中呢，就跟众生结善缘啊。那么以后这尊菩萨成佛了后啊，自然呢，被伊所摄化、度化遐个所有众生，伊也勤修呢一切功德啊。自然呢，业力感召呢，就会投胎转世，或者是呢，来求生去伊个世界、伊个净土遐去啊。安尼叫啥？精进是菩萨正道，菩萨成佛时，勤修一切功德众生，来生极乐啊。意思在这所在，安尼注意明辨吼。以上所讲，就是讲了这个大精进呐，也就是六道内底其中一道。后边呢，咱要讲第五道啦，叫禅定。禅定道，所以呢，为毛结经因讲啊，一心禅执啊，念住乱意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呢，咱大家一心不乱，大家禅定现前，也唯有禅定现前呢，才有法度咱人的善乱之心，因咱人的心啊，就是心高意嘛，哦，烦恼众生，梦想纷飞啊。你要坐担遮，也无欺负你哦，也无甲你诽谤，也无甲你糟蹋哦，也无含你讲话哦。你家坐担遮尔，就呢想代志想甲头壳呢，哇，咁要憋气，想甲规身躯啊，北京伊叫啥？汗流浃背啊！你家想想甲规身躯都发烧发热的呢？你看你梦想偌济就好，看你业障偌重就好啦。所以也因为呢，你梦想济，善乱心伤强呢。所以思中记忆会歹，思中呢心会散乱，思中心不在焉，做代志呢无精打采啊。这拢是因为你无一心不乱，无禅定基础带来呢，一世人当中呢，看一个人都好，但是呢，那就规身躯啊，拢总无力无力，要死动害呢。这就是佛祖甲你讲啊，你精神无抖擞啊，精神没有抖擞啊。你精神就散乱啊，因此呢，以你散乱心，把你的精神能拉垮了，你又怎帮帮落呢？一败涂地就对了，真可怜啊，真可怜。所以呢，咱佛祖就讲啊，咱修道，那修个一心不乱呐、啊，有五种的功德啊。第一，一心不乱呐、啊。是成就善法之本。第二，一心不乱是往生净土的资粮。第三，一心不乱是明心见性的基础。第四，一心不乱是正入无生法忍的前方便。第五，一心不乱是十方诸佛所讲法。这样注意明辨吼。所以咱那是有一心不乱的基础，好啊，用功修行，看是念经、念咒、念佛，还是呢，你参禅拢可以。咱最后宗旨就是要达成一心不乱。一心不乱的好处是无量无边呐、啊。世间法姑且呢，慢些讲，刚才讲这个一心不乱，以修道人来讲，都五种的功德啊。第一，一心不乱呢。是成就善法的基础啊！譬如讲，你要做一件好代志啦，你的心善乱呢，要如何把这件好代志推动你家底呢？有思想、有大脑、有抗战呢，真困难。所以我看真济人去做代志吼，
哎呀，无看不要紧，看你家己真冤秀啊！为安怎冤秀？伊做代志哦，心善乱，做一件代志不干的咩，都乱七八糟啦。无做不要紧，插你家己吼，迄件代志人北京伊一句话讲啊，搞砸啦！总甲这件代志木一连木一山咧，歪骨起抓伊啦，木甲全即个面目全非啦，这为安怎？以心善乱，所以心善乱诶带来真济灾祸啊！功德万且讲诶，以心善乱，那是卡出善乱为止啊，我都成就一切善法。原因在这个所在，因为伊呢无精打采嘛，心定定伫飘乌白想，想过去，想未来，想现在，啊想讲对方唔在该陷害未，皆多疑啦，啊伫猜心啦。安尼因住心善乱呢？安尼如何来完成一件你要完成的代志啊？这都免讲啊，都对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一心呐一心不乱呐现前呢，你一心不乱呐现前呐，能成就一切善法啊。佮第二，一心不乱是往生净土的资粮。伫《阿弥陀经》《观无量寿经》甲一切大乘经典，伊就咧讲啊，你往生净土的条件，爱一心不乱。一心不乱是构成往生净土的基础，就对了，叫做助念啊。哦，你心善乱，每命中以前，去跨界世情，烦恼遐未处理，烦恼囝未娶，祖囝未嫁，哇！你残恨唔知安怎烦恼，分配了未好势。你需要安排加未有一个段落，所以命中的事呢，牵强挂多啊。因此内心的执着甲跨碍呢，啊，有固执心是如苍苍呢，哦，乱糟糟就对了。这款乱糟糟的状况之下，要如何往生净土啊？唔免讲啊啦，决定无法度啦。所以呢，佛祖甲你讲啊。一心不乱是往生净土的资粮，无唔对。要构成往生净土，平常时都要培养起啊。平常时多念阿弥陀佛。我门关起来，这五分钟、这十分钟，就是我拥有我家己的。啊，太太、后生、祖囝、爱翁婿，慢车咧，先甲伊讲好。这十分钟我的，唔好来搞交叉，一直念阿弥陀佛。阿弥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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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直念阿弥陀佛，十分钟念完才出来。无呢，你实在有够可怜呐！事业遐尔宽呢，做个遐尔宽，工人一大堆，平时爱个过好，这下时爱个过好，你变成一个夹心饼干。规个心情是乱糟糟，你不得不啦爱找一个空间甲时间呢，门关起来，一工念五分钟、十分钟，下面甲咪倒，甲咪拼呢？伫你心内静下十分钟、五分钟的念佛的境界，滴水长流啊，滴久了，即碗水用来甜啊，细水长流，则可穿石啊。你一念阿弥陀念到尾啊呢，你八识当中拢是阿弥陀的境界。安尼久了后，一面生息，你的思想生活在一心不乱的当中，佛陀甲你扑起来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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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无念而念，念而无念，随时随刻拢在一心不乱的禅定中啊。安尼呢，是到临命终的时阵啊。你无想要往生，自然你就往生。为安怎讲？因你心应大家一心不乱当中呢，无时无刻啊，你来往生的状况呢，即时呢，唔免有摧毁之难呢，就马上会当往生使用净土。种一心不乱是往生净土的资粮啊，平常时都要俭起啊，平常时都要收起啊，平常时都要努力啊，平常时都要。达成一心不乱呐、啊，所以呢，注意第二就跟你讲啊，一心不乱是往生净土的资粮啊。佮第三，
一心不乱是民心见性的基础。禅宗讲的民心见性，那么民心见性不是说你要民心就当民心，要见性就当见性呢？要透过修行的理论、修行的方法，以这观道来修，然后渐渐进入呢所谓的民心见性去吧。安尼呢，你要有一心不乱的基础。如果讲，如果你的心散乱呢，哇，存高存咩呢，各各种呢，安尼无迄个一心的当中，要怎回心见心呢？无法度。所以讲，明心见性会真方便，要有一心不乱的基础，道理在这所在。伊佫讲，一心不乱是正入无生法忍的真方便呐。譬如讲，你逐家呢不生不灭。和你菩提自性现前呢，要见到你发心呢，安尼你要有一心不乱的基础。咱所看的是十殊梦想的梦想心呢，你无看到你的性呢，所以见性的人有般看到心，看到心的人无一定有看到性啊，因为性，伊是无生法忍，无生无灭静态啊，所以锻炼的静态当中呢。去慢慢啊，会有静态自性，好、哦，就讲迄水伫起波浪啦。你看了水的波浪，你无看了水伊静态状况。迄静态水平时如同性，起波浪即个波浪如同心，所以你看了心，无看了即个水的水平时阵呢，平静时阵呢，所以你明心见性呢，你一定要有一心不乱的基础的。你大家。所谓的正入无生法忍，大家涅槃开悟正果呢，你都要有一心不乱的基础，这种总是一款方便法啊。过来，一心不乱是十方诸佛伊所讲法啊。佛伊要成佛呢，爱有所谓的这个一心不乱，也一款呢，哎、啊，功夫的，无无法度成佛的，也就是呢，咱本经所讲的。一心禅忍呢，导诸善乱呢、啊。说善乱不但无多幸福啦，同一时间善乱啊，会使着咱自己呢，准放落，准一败涂地啊。无多成就一件善事，啊，无多往生净土，明心见性，要正入无生法忍，要幸福呢，一改变淡。这一心不乱是修行的基础啊。好，注意个听好。咱下面来讲，心若散乱呢，伊个歹处呢有十种。所以心散乱呢，都十种个过失伫个啊。到底如何是十种个过失？第一，诸事啊不行；第二，身心疲劳；第三，邪魔亦侵入；第四。个性薄弱，第五，业结恶缘，第六，善法不生，第七，对乐之因，第八，朋友远离，第九，凡事有始无终，第十，善行不坚啊！哦，听你卡无用去啊！用心来散乱啊，有十种的过失啊！所以咱注意啊，都你无一定爱修行啦。你做一个在家身份，做一个普通人，我跟宗教拢无关的人也不要紧。你敢心散乱哦，都十款的过失，这是较粗呢，搁较微细过失无量无边呢。心若散乱哦，第一诸事不行啦。你凡是做啥物代志呢，无一件代志做成功诶。那成功诶，迄是较粗诶工具；那较微细、较属于较中诶、较幼诶类啊，即款微细工具咯软体建设，或者是要做一件较完美诶、较庄严诶、较水气诶，你无一样物件做会成功诶。心定散乱呐、啊，做一起做起代志呢，心不在焉呐、啊。哦，虽然一担遮一个人好好啊，规个脑筋、规个思想。拢想位呢，三十三天外去啊！人坐伫遮，
旧业心存终极呢八万四千里去啊！这就是心不在焉，散乱心的结果啦。所以人讲，哎，有心无灵魂，什么意思？心散乱啊！坐担车呢，无精打采。哎，一个人看得好好哦，足烟斗的，足水哦。可是啊，规个心拢腐化去啊，该脆弱，该软弱，啊，这心个有空无顺的呢。所以心散乱，贵失啊！佛祖跟你讲啊，诸事不行，这不一定要合乎的。你世间人娶某生囝做事业，到你的心若散乱呢，完全拢总是无好代志，诸事不行。做任何代志呢，拢总未圆满，做未好事就丢了，做未成功。佮第二啊，叫做身心疲劳，有道理无啊？有道理。你看一人，伊一担遮呢，哇，胡思乱想人呢，伊自然想到尾啊，哎呀，心呢作烦的作罪，啊，身躯因为想久了，身躯啊对伊就呢软骨蛇呢，作难死的呢，规身躯阵有力出无路啊，叫做身心疲劳啊，有道理有啊，有道理。较早呢，阮厝边啊都有一人哦，伊就呢。暗时啊，想想归牛车，吼、哦，啊，佮是要做无半项啊。这足够想诶，吼、哦，按照计划，按照计划，就按照做呢。足够计划，足够想，足够做。但是暗时想归暝啊。第二天爬起来了，身心疲劳，做无落来。那么，虽然甲称呼叫啥呢？疲劳结啊，阮称呼伊叫做疲劳结啊。一身躯呢，定定无力啊。啊，讲代志足够讲的，啊要做无半片啊！伊所有精力的、气力的，拢集中伫脑筋伫想啦。啊，想来想去，想想啊，有空无顺的啊，都提甲咪斗阵哦，伊就足够计划、足够讲话呢。啊，结果呢，做起代志呢，拢无半片。因此呢，伊遐个想的当中想讲呢，规身躯全给扭落来呢，拉垮了他啦，规身躯全拉垮啦，规身躯疲劳到要死去。大天就在睡，所以真熬想人呢，容易身躯疲劳啊，有道理啊。无定咱出去在做啊，足侪人有人去现象啊。咱亲戚朋友兄弟姊妹，你后生祖囝，你翁婿，你太太，无定就犯这个足个恶白想啊，心散乱啊，哎，当然身躯就疲劳啊。这有前因后果呢，心散乱就是因，你来这个。诸事不行，身心疲劳，这就是所谓的果报。佮第三注意哦，叫做邪魔亦侵入啦。这是讲了，你若心散乱，伊这邪魔啊，会趁虚而入啊。利用你伫打妄想，利用你伫心虚的时阵，利用你伫散乱的时啊，伊邪魔呢，这幽冥界鬼道众生呢，会利用趁你。心较虚的时阵呢，准冲入你心入面，你身躯准附体啊！这满满是啊，台湾报道我听足济呢，伊个足济啊，不管伊有合过无合过人呢，足济着魔真济，拢总是伊心散乱啊！伊这邪魔鬼怪妄念呢，伊就趁虚而入啊，容易妄想时阵拍入去啊！这猫就拄着呢啊，伊就甲我讲啊。一个技术丢下嘛，啊，带来给我看啦，啊，看看这玩意啊，这个鬼哦，伊就家己讲啊，我利用伊打妄想，利用伊心散乱的时，利用伊心不在焉，食饱无代志做个想时，我找偌久才找着呢？这人我找着啊，伊做个想呢，哦，啊，本来我想讲要甲占伊身躯占袂去，因伊种伊在念阿弥陀佛啦，心集中啊。啊！主人就我冲袂入，软袂入啊！这人吼、哦，我好不算袂歹啊！我找着啊！伊足个乌白想呢，心散乱啊！哦，坐担车呢，乌白想，乌白想，想干呢，种硬去。我利用伊硬去时阵哦，种个钻入个石入面呢。佛祖讲无唔对啊，邪魔亦侵入啊，佮侵犯入你身躯肉体入去啊！世间人讲叫啥？鬼附体啦！到尾来讲，我即马都附伊身躯，有法度入去，我都无法度出来啊！
伊安尼甲我讲啊，啊念经念咒呢，甲回向互伊，伊也无爱。伊讲我这身躯好偌好呢，我找偌久啊呢，伊讲找才50几年啊，这鬼也足久啊，足老啊呢，老鬼啊，50几年啊，讲鬼的身躯哦，无在条巷佫脱出来呢，有我都入，无都出来。啊，这人逐工呢，就时常当谢谢念，谢谢念啊。伊去谢谢念，谢谢念，唔是伊愿意要死，是个鬼啊去死。鬼啊讲话，所以佛祖甲你讲啊，心散乱有十款的过失。第三呢，叫做邪魔也侵入啊。哎呦，注意啊，注意啊，第三点啊。佮第四，心若散乱会带来呢，个性暴躁。你看哦，不论你翁婿、你太太、你后生的祖囝，伊这人做散乱心的，往往伊个性较暴躁。个性倔强，个性呢非常啊，可能歹斗阵啊，钻钻眉角，安尼也袂顺眼，安尼看袂顺利，所以呢，心若散乱，会产生个性会暴躁出来，实在有道理啊。佮第五，心若散乱的人，容易结恶缘呐。你的心散乱哦，哎，你心情就歹嘛，心散乱无集中。你个性就暴躁嘛，因此呢，会牵咱的厝边隔壁，会冤家。看一件代志，现都无代志哦，小题大做，这一旦无代志，就舞到足大条的，容易结恶缘呐。所以心啊，散乱的当中啊，咱夫妻就定冤家啊。心啊，散乱啊，个性暴躁呢，就无牵老爸。啊，翁牵某，啊，老爸牵囝，啊，祖囝咧牵老母呢，就斗来斗去，容易结这恶缘呐。所以心唔好散乱，咱宁愿呢，摕一本册来看，或者是当只念阿弥陀佛，也无愿意坐当只呢胡思乱想，因为心散乱呢，会带来啊无量无边的过失啦。在这所在，我只是甲经典内底过失。提十点出来讲啊，哦，佮后边呢第六，你的善法不生，你的心散乱呢，哇，你的善法未生。那么第七呢，容易堕落之因呢，你心散乱，暴躁，结恶缘，做下一切不法的代志啊，后卖都要堕落三恶道啊，地狱畜生五鬼啊。所以心若散乱，产生暴躁个性，可能结恶缘，而当中这种正下对立之因呢？心散乱，地背过失，朋友远离。你看这人哦，心散乱呢，哇，安尼个性就呢介奇怪啊，这就点出问题啊。朋友甲伊斗阵呢，一定讲一句话啦，你心不在焉哦。安尼可见你这人就爱反省啊。你久了后心散乱呢，迄过失是无量无边呐、啊，朋友嘛惊了啊，啊这人较变呢，说严重食食食念，啊较轻微呢，一担遐目睭就看天花板呢，拢袂登轮十分钟，啊目睭若有机会福报较大呢，佮目睭看地板内呢，伊佮十分钟，拢目睭袂登轮，这伊就较自卑的，较硬硬的，呼。佫有醒起来呢，有即款人啊，顾了问题出来呢，不但朋友远离啊，就无就紧啊，心散乱，第三讲的邪魔也侵入啊，这问题就走出来。佫第九呢，叫啥？凡事啊，有始无终。心若散乱的人，个性暴躁人，伊即款啊，做啥物代志呢？头啊，兴兴，尾啊，大丁。有头无尾啊！这款呢，拢是心散乱带来后遗症啊。佮第十，善行不敬啊。当伊善良的心、好心呢，伊袂歪伫身躯边啊。伊对你身躯边也无甚好处啦。所以对你身躯边呢，买伫大善知识、有去修行、有去念佛的人，伊毋知歪伫身躯边啊，得到一挂好德、好事啊，得到一挂功德啊。你善行，看你这人倒呢？要对到家在啊，因我的身躯有什么意思？照那背哦，吼、哦，
所以你看啊，那世间人嘛讲一句诶，锦上添花人人爱啊，雪中送炭呢，无人有咧。你想看卖啊？伊等个贫苦善家需要人家解救时，这款人啊，哎，站边个纳凉，人看到伊，看到乞丐人惊死啊！所以这是一句布啊，这啥物人要雪中送炭呢？伊需要的时阵，一般人拢袂惊伊啊！啊，锦上添花人人爱啊！哎，伊即马哦，非常的青影，非常的辉煌和辉煌啊！伊的名声，伊福报呢，扬名天下，呼人呢，锦上添花人人爱，大包细包呢，哦，一担两担十外担。A A 湖拢去因兜，雪中送炭无人爱啊！哎，锦上添花人人爱啊！道理在这所在啊！啊，你心善乱，个性朴素，迄妖魔鬼怪现前看你，惊一个卡尾就算啊！要安怎如何挖进你啊？所以心善乱总是无好待啦。所以呢，心善乱我严重者呢。我分做三个阶段，注意听看卖咧。心善乱哦，有分做第一期、第二期、第三期，你听看卖咧。诶，心若善乱第一期，就是呢，伊一担遮一个人好好，伫想来想去，想来想去，想过去，想未来，想现在，想要有空无顺的，爱疑神疑鬼，但是伊未讲话出来，一个人好好。干那因心在想尔，干那心会想尔，未讲话出来。即款呢起心动念的想呢，我称呼叫第一期的。那么第二期的啥意思？就是讲伊除了会想来想去，心内安尼想尔无念出来，但是这个时阵的阶段已经会讲话啊，一担遮咧细细念，对啦，你著较认真的啦。我遐认真煮饭互你食，你外口搁较包饲女人，坐担遐会咧试试念啊，这第二句啊，或者是讲对唔对？我对伊也无外歹，你倒来佚佗，好，后摆报只鸟鼠个弯嘞，无你再看卖咧，这第二句啊，伊不但会想想到尾啊，站袂住，控制袂住，伊自言自语，伫遐喃喃自念个呢。这款呢，我称呼个第二期啊，这危险哦，这危险的人物了哦。过第三期叫啥？不但心内会想，过嘴也讲出来；不但讲出来，过不要紧，过猜出行动，菜刀、剃刀都得夹出来啊！要找因翁、找因某啊！这讲产生暴力啊，产生打斗啊，产生冤家相拍，发生事故啊！我称呼第三期啊。啊，那第四期咧，啊，第四期就准备要感冒红关啊啦，这严重啊，这后壁一连串讲的就严重啊，所以安尼有道理啊。我这心善乱，为这微细讲啊，中诶讲啊，粗言呢，安嘴就听较有。第一期诶，就这起心动念尔，一个人好好哦，但是伊心在想啥，咱边诶人无感觉，但是伊心肝咧凌乱自知啊，如人饮水呢，伊想啥伊家己知。啊，严重者办看会出来，啊，较轻微的，咱又搁唔知伊想啥，会想的无讲出来，搁是第一期。第二期的，就是讲，不但会当么想，想想伊控制袂住，伊找着讲话啊，伊会甲诽谤好，我找着机会时哦，我大大会甲闹伊后脚筋闹两条安尼，会讲袂出来，这第二期啊。第三期呢？第三期的就是啊。不但伊心内会咧暗想啊，佮会讲出话啊，猜出行动，猜出行动，共抬共诽谤，用暴力个，引出野性一段个事端出来，这就是所谓呢第三期啊呢，哎，你注意清楚哦。好，那清楚呢，咱下面佮继续讲这微末结晶。那么微末结晶头前有讲一个问题啊。伊讲禅定是菩萨的净土，菩萨成佛时，
劣心不乱的众生啊，来生极乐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针对了菩萨伊在修道过程当中爱行持禅定。如果禅定无成就呢，要成就佛道遥遥无期啊。所以菩萨一方面伊本身去修禅定，不但修禅定，佮教导一切众生啊，也来修禅定啊。因此呢，即阵菩萨有一天伊成佛啦，自然有结果缘，有教导过遐众生呢，自然因此呢，愿力感召，个个呢都投胎转世，个个都要求生呢，去伊世界，去伊净土的所在啊。安尼叫啥？叫做禅定是菩萨的净土。菩萨成佛时，劣心不乱的众生啊，来生极乐啊，道理在这所在，安尼注意清楚吼、哦。哇，那清楚呢？时间已经到咯，时间无应准。那么一见下，咱明仔载《维摩诘经》第26天呢，同一时间再会。